这颗神秘果陪伴我们多年了，每到花开时节，那股清甜迷人的花香总是扑鼻而来。被金枝头上结实累累，又到了收成的好时机。不过，这些红宝石也是小鸟们的心头好，动作稍微慢一点，就会被它们抢先一步收割。它是种非常神奇的果实，只要先吃了它，任何酸溜溜的食物都会瞬间变甜。不用加糖，就能让柠檬汁变得像蜂蜜水一样的好喝。这种大自然的魔术师，你有亲眼见过或吃过它吗？